嗨，我是 Eric， 今天来到台湾的这个 National Taiwan Museum 这个地方呢，一定要来，因为要了解台湾的一些历史呢，我觉得就一定要来到这里，然后呢，才来慢慢的去了解人民，还有这边的风味，我觉得太棒了，今天天气很好，所以每次来到一个国家呢，都来到这种地方呢，都来感受一下历史，然后才看得到它的变化，才会珍惜现在的台湾。OK， this is Eric， 拜拜。